其他焦点来看到台北市一辆水泥预拌车疑似速度太快，整辆车向右侧翻，差点撞进店家，水泥流出来淹没人行道，惊险画面曝光，还好没有人员受伤。而肇事驾驶酒测值0.05，他供称是前一天晚上烤肉时有喝酒，酒还没有完全退，也被依公共危险罪嫌送办。 水泥预拌车来到路口左转，没想到下一秒车子整个市区重心，刹车也刹不住，预拌车直接侧翻重摔，一路滑行了好几公尺，差点就撞进了旁边店家，还好是有柱子挡住才停下来。但混凝土全都流了出来，而当时好大的摔车声响更吓坏附近的人。 马路上留下长长刹车痕，现场是一片狼藉。而肇事的水泥车驾驶座已经被撞到变形，前挡风玻璃喷飞，工作人员急着善后要尽快清除，恢复交通顺畅。应该是抢黄灯左转，可他等于左转的时候，靠我们这一侧的两个轮子是离地的，不跟人家讲话，他就听到我啊。12号早上10点半左右，当时一辆水泥预拌车行经台北市南京东路，正要左转林森北路，疑似速度过快，外侧车道又有计程车，一个急转。 转弯重心不稳，整辆车当场翻了90度，人行道上都是水泥，差点就流进了周遭店家。还好车祸发生时没有路人经过，属于其他刑事，除认服用酒类致不能安全驾驶。 涉嫌公共危险罪，肇事驾驶酒测值达到0.05，他供称前一天晚上烤肉时喝了酒，还可能是没有完全退掉，疏失翻车这一撞不但涉及公共危险罪嫌，遭波及的电信行也很惨，老板说招牌毁了，粗估要花到2到3万才能修好，要怎么赔偿？双方恐怕还有得谈。记者桑伯淳、周宗林台北采访报道。